不喜欢的女子，你主动退婚吧。不喜欢。如今弟弟少幼，你父亲年轻时刚正，得罪了太多人。先皇为你的赐婚，宁愿侯府世子，又战死沙场。如今陛下念在你父拼死不嫁的份上，将你嫁给齐王，你可莫要胡来。臣女只愿嫁给王爷。即便他是齐王，也无法忤逆陛下的圣旨。我与他终究是成了婚。既为王妃，便当谨言慎行，从今日起莫要出这王府。岁岁，你到底在哪儿？我愿嫁他，不仅仅是因为陛下赐婚、母亲要求，还是因为3年前在一次厮杀中，我与他在谷中相处87日。我喜欢他，但保护身为王爷的他，毕竟是父亲的要求，我不敢挟恩图报。只是在府中3年，他从未正眼瞧过我一次。大近7年的冬日特别的冷。王妃在哪儿？国欲迎娶侧妃，她毕竟是府中主母，该出来主事才是。王妃她已经……她怎么了？王妃她已于7日前病逝了，今日是王妃出丧的日子。她死了？是。奴婢该死，早该通知王爷的。守护诉衷情的长夜，无妨，又不是什么重要的事。踏进山水，数多少离和远车，停在船边投入蝴蝶之血。他越过刀光剑影的重叠，只为拂去我发间落雪。大近3年，我重生了。王府的正妃不能是一个没有任何姻亲爵位的女子，你配不上我，你主动退婚吧。上一世我嫁给了他，却落得个冻死王府的下场。这一次，我答应与王爷退婚。你不答应也没关系。我说我答应。你答应？是我答应，只需要王爷答应我一个请求即可。还当他与其他女子有何不同？原来终究是一样的。你有何求？上一世我嫁给萧景恒，所求不过母亲如意，弟弟能在朝中谋个好差事，与我自己却是别无所求。既然如此，只需王爷为我的弟弟在军中谋个差事。只是为你的弟弟谋份好差事？是，还请王爷应允我与王爷退婚。叶子楼台跌落，眼中豪情都虚设，沉默着将你我相隔。民女愿与王爷退婚，只需王爷为我弟弟在军中谋个差事。你放弃王妃之位，只是想给自己的弟弟谋个差事？是。世人皆对这王妃之位觊觎不已，心中多少贵女踏破门楣，而他竟全然不在乎。你想清楚了？民女想清楚了。他莫不是在欲擒故纵？若是欲擒故纵，我劝你收起这样的心思，本王不吃这一套。王爷莫不是以为这天下男子只王爷一人？王爷心有所属，民女一生身份家世本是隔河天际，民女不敢高攀，还请王爷与民女退婚，也愿王爷早日寻了心中之人。龙凤满怀，他愿为谁来，却擦身离开。木有的依赖，最发烫花开，看不到回来。他遗落在人海中。到了军营当遵纪守则，平日里务要裹紧铠甲，若遇寒夜，切莫贪凉。知道了，姐姐。为何觉得他与岁岁有几分相似？谷中桃树已长出新枝，王爷可要小心，莫要戳伤。时期被春台侵了，沾水一滑，王爷还需注意。近来霜露早降，王爷还需多穿些衣裳，莫要着凉。在谷中我目不能视，岁岁也是这般日日叮嘱。铠甲束带要系紧3寸，护心镜才不易滑落。阿杰怎么懂这些？就跟从过军似的。盔甲束带要系紧3寸，护心镜才不易滑落。好。岁岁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若有一天能出这谷中，我定娶你。将你我相隔，你独穿的毛衣像和心王爷认错人了。岁岁。
王爷认错人了，我叫沈无归，不叫岁岁。哎，这不是准王妃吗？送你弟弟过来军营啊。是。我进桥倒没发现，原来你这般好看呢。哎呀，王爷，您若是嫌弃人家的门楣啊，我倒是不介意。我就开个玩笑，王爷您不要认真嘛。滚！我这就滚。明明就是一副喜欢人家的样子，那干嘛还有人退婚啊？军营重地，民女不便多待。可是岁岁，民女说了，民女不是岁岁。我与王爷已然退婚，不应在这般牵扯不清的。才退婚不过数日，你便对我这么生分起来？我与王爷毕竟尊卑有别。王府的正妃不能是一个没有任何姻亲爵位的女子。还请王爷斟酌。可这爱都滂沱风月，如何还与我？往事多牵扯，铭心如错，怎得施舍？那刚出炉的枣泥山药糕，吃你最爱这个。他是谁？见过王爷。他是谁？他是我指腹为婚的对象，也是我的未婚夫。未婚夫？没国的允许，你怎可改嫁他人？民女便是不做王妃，总归是要嫁人的。难道王爷连我再嫁他人都不应允吗？在下永远侯世子见过王爷。你当本王是傻子？宁远侯世子3年前就战死了。托王爷的福，末将从死人堆里爬回来了。世子本是臣女指腹为婚的对象，当初陛下以为世子已死，故将我许配给王爷。既然如今我与王爷已然退婚，世子又还活着，我与世子的婚约自是作数的。对了，王爷，民女与裴昭不日便要成婚，若王爷不弃，可上门讨杯喜酒喝。纷纷叶子楼台跌落，眼中豪情都虚设，沉默着。慢着，西王不是和沈无归退婚了吗？怎的今日也来了呀？看这架势，怕是来者不善呐。你不能嫁给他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上你了。什么？不是王爷才主动要求退的婚吗？是啊，我说过不喜欢王爷。那又如何？区区宁远侯府，本王可不惧。王爷这是想抢婚？是又如何？王爷，属下找到了岁岁的下落。你说什么？属下找到了知晓那枚玉佩的售卖人，只是那人命不久矣。王爷，那人说一定要亲口告诉你。王爷还是快些去吧，免得遗憾终生。婚礼继续。王爷，莫要再阻扰民女的婚事，还是快些去吧，免得遗憾终生。走，他到底在哪儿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你什么意思？这玉佩乃是前禁卫军统领在其女儿出生时购置。你什么意思？这玉佩是沈无归的。不可能！王爷忘了吗？王府的正妃不能是一个没有任何姻亲爵位的女子，你配不上我，你主动退婚。王爷喜欢谁，与我何干？王爷莫要再阻扰民女的婚事，还是快些去吧，免得遗憾终生。不可能！你在骗我，对不对？你在骗我，对不对？是王爷，你在骗自己。是你如我，难逃落寞，作茧自锁。人世几多沉疴，醉不过铭心而不得。多情夜泊，都成全莺托。不可能！你在骗我，对不对？沈无归就是王爷您当年在风雨山遇见的那人，是我亲手将他从风雨山救了出来。是王爷您在骗自己的。来人，随我去宁远侯府。王爷，沈无归他此刻怕是已经拜堂了。走开！王爷，沈无归与宁远侯世子是先皇赐的婚，如今宁远侯世子既然还在世，王爷没有理由阻止成婚呢。我再说一遍，走开！王爷，一拜天地。慢着，她是我的王妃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来与她拜堂？
王爷这是想抢婚？她本就是我的妻子。王爷，我们已退婚。当年风雨山，你我朝夕相处半载，早已定下终生，你忘了吗，岁岁？当年风雨山，你我朝夕相处半载，早已定下终生，你忘了吗，岁岁？我的眼睛看不见了。你从悬崖跌落，受了震荡，暂时失明。无需过于担忧，最多半载会再能事物的。你是谁？不能让王爷知晓，我以女子之身在父亲军中。我叫岁岁，是这山中的采药女。随我一道掉落悬崖的那军士呢？她已经死了。还望姑娘为我将她葬好，留个记号。不愧能得到整个镇北军的爱戴，倒是个体恤士卒的将军。我知你不是这山中的采药，但我出得谷中，我娶你可好？我与王爷身份悬殊，族中之人更无世袭爵位，我怕是配不上王爷。对喜欢的人哪在乎这些？我与萧景恒在那风雨山的山谷待了整整87日，陛下的人终于寻到了我们，却也带来了父亲阵亡的消息。父亲，救我的那女子，王爷，属下在这山谷并未见到任何女子。不可能。原来你哪儿都没去，你一直都在我身边。原来你哪儿都没去，你一直都在我身边。王爷现在说这些又有何用？我还喜欢你。王爷说这话未免轻佻了些。轻佻吗？王爷不是说过，王府的正妃不能是没有姻亲爵位的女子。我知道故地之人是你。照顾王爷是因为父亲所托。3年前，我虽担任羽林卫首领的父亲护驾秋猎，却遭北国刺客袭击。皇兄，快走！王爷，女儿，快去救王爷！是父亲。王爷得罪了。我与王爷有的只是臣属关系。守护王爷的安全是父亲的职责所在，除此再无半分余念。富贵，如若王爷在此喝杯喜酒，臣女自是乐意；若王爷再有其他非分之想，莫怪臣女下逐客之令。如若王爷在此喝杯喜酒，臣女自是乐意；若王爷再有其他非分之想，莫怪臣女下逐客之令。逐客之令？今日便是抢婚，我也不会放弃你。是不会放弃我，还是不会放过我？王爷可知，这不是你我的第一世。你说什么？上一世我曾嫁王爷为妻，可王爷心中有的只是那谷中之人。求王爷，请他大夫。王爷说过，平日里在府中无需理会王妃的请求。从我入府那日起，王爷便对我不管不顾，直到我病死于王府之中，王爷都未曾来看过我一眼。王爷本是绝情之人，何必做这般惺惺不舍之谈？我竟然伤你至此！我与王爷总归是有缘无分，我亦不愿重蹈上一世的覆辙，还请王爷放过我。天地颠倒，一生换一夜，须夜构成青丝与白发，双双要成仙。我与王爷总归是有缘无分，我亦不愿重蹈上一世的覆辙，还请王爷放过我。月上柳梢，花落在鹊桥边。这是当年你在谷中落下的玉佩，若有一天能出这谷中，我定娶你。这物竟非是什么值钱的玩意儿，王爷有心了。这一程踏进山石，数多少离合远车，停在他肩头如蝴蝶起线。我与王爷从此刻便再无牵连，还请王爷莫要再牵扯了。我发间落雪，我惊觉今生相逢，是奔赴宿命之约，百转千回，只一人能解。红丝缠绕浅浅，走吧，该行合锦鲤了。愿化作星月。你怎么了？你穿婚服的样子真好看，富贵，我是真的娶到了吗？我总感觉像梦一般，不真切。怎么就不真切了？是真的。可我还是有些怕。怎么了？
我梦到我养好上归来后，你却坐在那花轿上，嫁给了萧景航。我混在宾客之中，听着他们对婚事的赞誉，我不敢上前，怕再耽误你觅得良缘。我怪自己回来的太晚，没能娶到你，可我又无颜见你，便离开了京城，回去戍守边疆。那时我以为你嫁与他会是幸福的，可后来我收到了你的死讯。我赶回去后，才知道你受了诸多委屈，便为你报了仇。你知道吗？你蠢货临死前告诉我，原来他爱的是你，当真可笑。而我也因为弑杀皇祖还好醒来后的我提前寻到了你。对不起，倘若那时我能等到你回来。没事，那只是一个梦而已。对，只是一个梦。乌龟，我们是不是该洞房花烛夜了？怎么这么突然？乌龟，你知道的，我从小便想着娶你，如今娶到你，自然是。好了，不许说了。三千繁华经不及你浅笑盈盈。可以吗？都洞房花烛夜了，自然是可以的。而我仍舍弃余生的流年下冰，红线轻轻系紧，君心我心。与裴昭成婚后，这日子倒也算得上是蜜里调油。裴昭每天像是有说不完的情话一般，天天黏着我说。自从与娘子相遇，便觉得世间万物皆不如娘子。娘子，这世间繁华万千，唯有娘子是为父心之所向。这世间风月再美，也不及娘子眉眼半分。够了，不许再说了，也不害臊。为父说的是大实话，怎么会害臊？你不害臊，我害臊。那为父应该多说才是，让娘子脱敏。裴昭，哎呀，为父对娘子这般用心，娘子是舍不得凶为父的，对吧？对吧？罢了，就看在他对我一往而深的份上，就勉勉强强不同的计较了。日子就这般一天天过去，让人感到惬意。但这般好的日子没能维持多久，一封急诏，裴昭被派遣前往了边境。娘子别担心，为父定会早日归来。边疆虽远，但为父的心始终在娘子身边。此去一别，也不知何时才能相见。娘子放心，为父会尽快回来，给娘子说情话的。你混蛋，都这种时候了还在贫嘴。为父不在的日子里，你可要好好照顾自己啊。你也是。娘子，待为父归来，再与娘子共赏花海，共话风月。裴昭，待我世间后，马冲之山河，对或错，后世评说。裴昭离开后，总觉得府中没有像往常那般热闹了，冷冷清清的。想着他在外打仗，心中思念与担忧并生，也不知他冷不冷。他对你而言真的那么重要吗？这似乎与殿下无关。你这般担忧他，可惜他回不来了。殿下什么意思？裴昭军中出了奸细，身受重伤，如今昏迷不醒，你觉得他还能回来吗？乌龟，我还愿意接纳，我心中一直有你的位置。你若是愿改嫁于我，够了，殿下，在看到战报之前，你的一言一句，我绝不相信。好，我等你来求我。世子妃不好了，军中出了奸细，世子重伤昏迷未醒。什么？他说的竟是真的？对吗？世子妃，你这是……我要去前线，我要去找他。裴昭，你不能有事。驾！裴昭，你一定要等我。你说过的，要回来与我共赏花海，共话风月，你不能食言。你说了会回来的，你不能骗我。聆听也好，如此呼龙过今朝。这一路我未敢停歇，迎着风雪一路疾行。姐姐，你不是在京城，怎么来了？裴昭他如何了？姐夫受重伤之后便发了热疾，如今还……姐姐，裴昭，世子妃，世子今夜若是醒不过来，往后怕是没机会了。醒过来，裴昭，你忘了你答应过我的事了吗？你说过共赏花海，共话风月，这些事情你都还没有做。你说过你会平安回京的，可现在又让自己伤成了这副模样。裴昭，你答应了我好多好多，我们要做的有好多好多，你醒醒好不好？你醒醒。你知道吗？这些天我都好想好担心你，可你裴昭，娘子，别哭了，为父心疼。为父答应过的事情怎么会食言呢？
你吓死我了！是为父不好，让娘子哭了这般久。裴昭醒过来后，将士士气大涨，随后一举灭敌，换回了边疆太平。我们一同回了京城，成了一段佳话。你瞧，那边是世子妃和世子。听说世子在前线重伤昏迷啊，是世子妃不顾风雪赶到军中，才将世子从鬼门关拉了回来。听说世子醒过来后啊，军中士气大振，一举击败了敌军，这才换来了边疆的太平啊。京中百姓对我们颇有赞誉。裴昭每每听到这些话，总会开心个半天，甚至打赏百姓。久而久之，这世道越传越广。除去此事，军中有细作一事，亦是被调查的水落石出，而指使细作的人便是萧景恒。上一世你是我的妻，为何这一世会变成这副模样？明明我已经认出你是我的岁岁，如果上一世我待你好，这一世能否？殿下，事情没有如果，若非你所求，我并不愿来接他。告辞。富贵。娘子，为父好想你啊！我进去不过才一会儿啊，那还是很久。为父怕那萧景恒同你说了什么不该说的，你忽然不爱为父了怎么办？我哪有那么容易就不爱你啊？可是为父怕嘛。明日午时他便要被问斩了，难不成你还怕一个死人抢我？也是。娘子，我们回家后能不能……你伤好了吗？差不多了，为父觉得可以了。那可不成，再养些时日。不嘛，实在不行，娘子亲亲我。一切尘埃落定后，我和裴昭又回到了那种惬意的生活。你好歹看看路，别总盯着我。路哪有娘子好看？再说了，为父拉着娘子就不会走丢啊。唯一不好的是，他那股粘人劲儿上来了，有时真让人招架不住。娘子，这只兔子灯像你，可爱得很。哪里像啊？我可没这么毛茸茸的。那娘子比兔子灯更可爱，为父都想把你藏起来了。你正经些。为父句句真心，怎么不正经了？这个合适，买了。这个搭娘子这身衣服，买了。这个为父和娘子一人一个，刚刚好。你这是打算把整条街都搬回家吗？为父只是觉得娘子戴什么都好看，不买岂不是可惜了？罢了罢了，你开心便成。娘子，为父这不是为了让你开心吗？娘子应该夸夸为父才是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的夫君天下第一棒。娘子，你好敷衍。现在还敷衍吗？不敷衍了，但为父这边想要。这淡然的日子，直到我怀孕那天。世子妃这是有喜了呀！娘子，为父方才没听清太医说什么？太医说我怀孕了。真的？为父没听错吧？太好了，为父要当爹了！娘子，从今天起你什么也别做，为父照顾你。哪有那么夸张？这才刚怀上呢。不行不行，娘子，你是咱们家的宝贝，可不能累着了。好吧，那你可得好好照顾我。为父一定尽心尽力。随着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的肚子也越来越大，裴昭更是忙前忙后，生怕我有什么闪失。娘子，今天的汤合不合胃口啊？夫君做的自然是合胃口的。娘子喜欢就好，为父再去给你炖点补品。这般热闹的日子，直到我生产那时我才发现，一直有些不着调的他，竟为我哭红了眼。裴昭，你看我们的孩子，你怎么哭了？为父心疼，方才娘子哭得那么大声，为父却没有帮得上的。生孩子不都如此吗？可是为父还是心疼，以后我们再也不生了，为父舍不得娘子受苦。自从有了双胞胎，家里每天都热闹非凡。两个小家伙天真可爱，但也常常闹得鸡飞狗跳。尤其是裴昭，明明是个大人了，却总和贤儿、云儿争风吃醋。你们不吃水果吗？娘亲，我们想吃水果。好，快过来坐下，娘亲给你们剥皮。娘子，你怎么只关心他们？为父也累了。你是他们的爹爹，还跟孩子们争宠啊？为父也是为了陪他们玩，才累成这样的。好，你也过来坐下，一起吃。爹爹，为什么你每次都跟我和弟弟抢娘亲呀？因为你们的娘亲啊是爹爹的娘子，爹爹当然要好好守着了。可娘亲也是我们的娘亲啊。那不一样，你们的娘亲啊是爹爹的心头宝，你们可不能一直霸占着她。你又来了，当着孩子们的面说什么呢？爹爹，你太霸道了。对，我们要保护娘亲。好，你
你们要怎么保护娘亲？我们要陪娘亲一起睡，不让爹爹抢走。那可不行，你们已经长大了，要学会独立了。你们两个小家伙，还有你这个大孩子，都别闹了。娘子，为夫是认真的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不过今天允许他们和我们一起睡，好不好？那好吧，看在娘子的份上。太好了，娘亲最好了。娘子，为夫好可怜啊！别跟孩子们一般见识嘛。可是为夫也想抱着娘子睡啊。等他们睡着了，你再抱我，好不好？这可是娘子说的，为夫记住了。待到两个孩子稍大些，裴昭便念叨着要带我们看遍世间美景。于是在他辞官之后，我们便踏上了行程。我们第一站去江南，那里有小桥流水，还有最美的花海。爹爹，花海是什么样子的呀？花海啊，就是漫山遍野的花，五颜六色，美的像娘亲的笑容一样。那花海有娘亲好看吗？这世间万物都不及你娘亲好看。好了，别在孩子们面前说这些了，快出发吧。娘子，孩子们，快看，那就是花海。娘子喜欢吗？喜欢，这里风景很美，但更美的是和你们在一起的感觉。为夫就知道娘子会喜欢。看完了江南的花海，我又去看北地的雪景。贤儿，看爹爹堆的雪人像不像你啊？不像，贤儿的鼻子没有那么大，那这个一定是娘亲了。为什么娘亲的雪人这么小啊？因为娘亲在爹爹心里永远是最美的，所以雪人也要小小的、精致。好。雪儿真聪明。雪景之后，就到了漠北的大草原，好美啊！不及娘子半分。都这般久了，你这些情话跟说不腻似的。因为喜欢娘子，所以说不腻。娘子，为夫想了想，这辈子还是有些短，为夫想下辈子、下下辈子、下下下辈子都和娘子在一起。我都答应你。